好，用我们的。嘉琪，你等下可以换那个底。好。打中。好，从后手。我们今天换了就好像。连换3个。好。那白队攻加光，绿队攻这边后右。
谁啊？换人哦。脱掉，穿这个，对，肩膀，你刚不有声吗？你量一下，对，肩膀。6-3，好，上课没有？上课我的。暂停 ，OK。白队暂停。好球，好球，好球！这可以做吗？对啊。你要攻哪里？刚刚是他们攻吗？看他们的。好。还有一个是谁？没有，还有吗？哎，开始。甲是谁？甲是谁的球？谁先打吧？干嘛把狗？还是我这边在叫，曹勇你再吹一下，他要上场。没有，我这边帮一下好了。他有。白队进攻。哎呦，用这颗吧。那是哪一个？刚刚是这个，刚刚是的，他是的。没有，刚刚是那颗。
不要过来哦！16，啊，你过来哦！好，我走。来了。哎呦！顶级 Nike 员工。按那个开始，开始了。至少好像是全部归零。那你就归零之后按到10级了。碰到10点。哦，这个位置。哎。